但我发现主要的一个问题还是得剃个秃子，你知道吗？这样才能变强。又是积木，我操了，咋那么多积木呢？我下把那积木给办了。欢迎来到英雄联盟。那个傻的英雄。敌军绝孙生抓战场，我一枪胜。说话的动物还是小矮人？为什么你这么软和？积木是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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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？他老积。强者就此败了。全军出击！十日天使。魔高一尺，道高一丈。只有神能评判一切。叠个攻速，还跟我呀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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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还敢跟我呀？老鸡无敌了。前期我们两个人头，中期我们打不过，后期我们无敌。与不义作战，我必须心无杂念。变形机回家了。星辰间的国度在召唤我。为了寻得恩典，我不能堕落。一会儿升六看看啥样，什么皮肤？自由女神，这不脑袋上好几根刺儿吗？我所敬奉的光芒将会点燃整个星球。是我心中的黑暗，我都将照亮。好像打得过。畏惧我。An enemy has been slain。我只要保持攻速，还是能打过，一直 A 他就能打。还没带点燃这个鸡，哎，带点燃了。我携来烈怒之光。这个世界生来就不长久。
你等我升六的啊，那个鸡巴！让火焰奔腾吧！有所保留的正义，就是罪恶。我生在手，制裁八方，没啥变化呢。哎，我怎么还是近战呢？对，我是远程啊。你能打过我吗？靠！到底谁敢克谁呀？哎呀，真好烦呐！这寂寞，这个智盲，真他妈的烦。Enemy double kill， 正义不死。我将为这世间带来正义，无论任何代价。呀，学出技能了，杀一头吧。战败者之一，有点太急了，是不是？就搁这儿呢，但是我们俩打不死他呀。我拿起了母亲的剑，还有他的决心。打不死，你里边插个眼就得了。他也知道这是一个死局了，是不是？我不在乎任何言辞，我只关心行动。
让吉姆没办法呀，没什么办法，这智盲，这智盲太他妈膈应了，操！那还不足够，不少暧昧。我当净化此地，必要的话烧尽一切。你跟我呀，跟我跟的有点早啊，升级升不了了。我记得痛苦，又是我一个人，让我变得脆弱。枷锁啥装的呀？便不必落此下场。这世人的喧嚣之上，我追寻着灵魂飞翔。抑制我！现在跟我这经验全让你吃了，我这还怎么升十一级呀？不是你们能把把的这样事儿吗？都是四个人啊，不玩点厉害的东西带不动你们了，把把这样。有点玩不了了，这游戏。你真的？你走啊！邪恶滋生之处就是我的目的地。哎，这他妈怎么没扎着呢？你和他说呀，我早就跟他说了，我说你一会儿再跟我。我怎么没跟他说？我跟他说，我说你先别跟我，我跟他说完了。
这杀我呀，干嘛呢？你这回又不跟我了，这回怎么又不往我身上上了呢？你是我的剑，拉长腰，永不动摇。闪现了 EZ， 永不动摇。羊刀了，等级没起来，但是装备起来了。我再出点啥呢？我感觉我得出个钉什么的。出个那什么，出个蓝盾。
出个蓝盾，再出点魔抗，全是这雷呀，雷区呀。区全他妈的眼儿，得出个右转，出个蓝盾，俩暴击，你这干什么呢？打了一个有点生气，把把这样，四个傻子，那玩点这后期英雄都玩不了。